蔡琴老歌的渡口啊，直播室老胖渡，渡口是什么东西啊？那是电声鼓啊，电声鼓就它不发声那个乐器。我们知道安塞的腰鼓，河南安阳的红鼓和大鼓，真的要用什么3到10，直径在0.8到2.7的鼓棒去敲它，这是真声啊！电声鼓没有声的，那个动齿不是有声音吗？它这个电子鼓啊，它不发声的，你打它没声音的，它要通过什么连线，把敲击的信号只有几瓦放到调音台，调音台交给谁？交给声卡处理，再用100瓦、1000瓦发出巨大的能量，这叫电鼓，是很糟糕的。美国在音乐上2个方向把全球带坏了。娱乐文化，你看欧洲它就非常反感，特别英国从来不参加什么格莱美，他看不起格莱美。那世界上音乐最好的小组呢是英国的小组，而不是美国的流行小组。对抗的英国人太坚守他们的标准了，而且他认为他们的标准不用认为是全球从古典主义到当代文化到娱乐文化，他们是真正意义上把人性做到极致的。他的 U2 是吧 ？U2 小组别人的柜台他做个酒吧，他每天他们几个人在里玩音乐。那个酒吧有一个吧台，用美国的 U2 的飞机买回来那个铝板做成一个吧台，好不好？英国人的这种思维，他不接受那种没有文化、没有教养、俗烂透的娱乐文化意识，他不接受的。当今全球最好的娱乐文化就是英国了，没商量，多去关注一下英国的音乐小组，好到你都不可想象。美国很简单，美国用摇滚音乐把什么干掉？加速了苏维埃共和国的解体。流行叫摇滚小组，派到苏联的15个加盟共和国，全部人怎么样？嗨，这个国家就解体了。它是一个促进、催化剂，就是摇滚音乐。那为什么呢？最要封杀的是呢，就是摇滚音乐。为什么要封杀崔健？因为摇滚乐就是骂娘嘛。骂娘是不是很爽？我吃不饱，我穿不暖，老板我苦了，他才给我这点钱，还不够我生活费。